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19年8月3日，今天来谈谈周永康儿媳律师一家人呢、在一家 NGO 组织的协助下，现在已经逃往了第三国，也就是呢，很可能是美国或者加拿大。现在网络上没有披露啊，估计知情者呢是为了保护这个周永康儿媳律师。刚开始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呢，我还以为是周永康的儿媳妇。如果是儿媳妇逃出来的话，我相信很可能他手里掌握了一些所谓的国家的机密啊，那就非常热闹了哈。但是这次看到是代理了周永康儿媳妇，也就是黄婉的这个申诉案件啊，因为中国的维权律师啊竟逃往了海外了，这本身来讲是一个对他家人来讲啊是一个好消息啊，他们感到非常高兴啊，终于脱离了苦海啊。但是呢，对于整个中国人民来讲啊，对国家来讲呢，我认为这是一个很大的就遗憾啊，也是一个令人就是费解的事情，因为公民嘛都有这个出境入境的这个自由啊，这是受到法律保护的。但是中国现在目前是一种集权统治，当官的一句话啊，或者是当官的权势掌握在手里，身边的一些人啊，也就最高统治者身边的一些拍马屁的，哪一个人呢，一句话就有可能啊改变别人的命运，包括别人的出境的自由啊和入境的自由。那么我们知道陈建刚是一个维权律师啊，他曾经代理了这个黄婉的这个案件哈、黄婉的案件包括刑事案件和民事案件。那么现在黄婉已经这个刑期已经执行完毕了，我在以前的节目当中曾经讲到了哈、那就是说应该是一个申诉的案件，也就是人家不服这个案件啊，提出申诉，这也是公民呢、包括黄婉在内的所有中国公民的一个应有的权利。当你被法院就判为有罪，或者是民事纠纷案件啊判为这个负责任这一方，那么都可以依照法律的规定逐级的提出上诉。但是在中国现在执行起来非常困难啊。那么以前我在节目当中也曾经讲到了，也就是周永康的儿媳妇黄婉啊，黄婉是美国籍的公民啊，如果是在周永康这个任职那个年代啊，那黄婉办事肯定是一路这个绿灯哈、因为他这个权势非同一般啊。周永康我们知道曾经担任了10年的政法王啊，在中国当年这个九龙治水啊，也就是政治局这个有9个常委啊的情况下呀，这个把这个权力啊公检法司的权力啊给这个周永康。那周永康从某种意义上讲掌控着这个公检法司哈、通过政法委操控啊全国各地的啊各个的省市自治区的政法委，而政法委在管理这个公检法司，那么三长会议啊来决定案件最后的判决结果，所以说手眼通天呐、这样讲绝对是不过分啊。所以说这个周永康当年如果有权的话，那么黄婉肯定很多人都巴结他哈、这个生怕就是说这个都是盼望有机会啊能够通过一些社交场合啊结识这个黄婉的、这些当官的如果能排上黄婉这棵大树，那就非常了得了。但是没想到这样一个权倾一时的政法委书记，这个政法王一旦这个在内斗当中被整肃啊关进大牢之后啊，这个他的儿媳妇儿子都受到了牵连了。当然这个肯定不是一个冤案啊，肯定是儿媳妇儿子也借周永康这个大叔曾经这个谋取了一些私利，另外也要涂上一层，也是涂上一层这个内斗的色彩啊，也就是一人得势鸡犬升天呐、也就是周永康得势的时候他们都跟着沾光，周永康倒掉了他们就跟着倒霉哈、这也是中国这个几千年来封建社会流传下来的啊这样一个恶习呀、那么黄婉好在什么呢，他比其他的中共一些官员啊及其家属啊
我认为要这个有些悟性，而且有些悔意啊，这个还是态度是比较坦诚的。所以说，他请这个叫陈建刚的律师帮助他代理这件事情，我认为对陈建刚来讲，就是一份工作，天经地义哈、啊。不论是伸张正义，这个还是就是说为客户服务哈、啊，这个养家糊口都应当理解。但是呢，北京市的司法局啊，却在有关方面的这个操控下哈、啊，对这个陈建刚多次进行警告啊、恐吓、威胁啊，最后干脆讲出的话都是非常惊人的啊，就是说你再代理他的案件的话，就让你这个消失啊，就等于这个恐吓升到了一个级别，令人感到恐惧了。但是陈建刚非常有意思哈、啊，他不惧威胁，这个敢于啊这个正面的这个应对呀、啊，而且还有办法能够通过这个NGO 的人权组织啊，这个辗转再三，流亡海外，这说明什么？说明他本人来讲还是非常这个有智慧的，而且运气比较好哈、啊。我们知道很多的律师，很多的维权人士，包括一些言论人士哈、啊、异议人士，遭到打压或者判刑之后呢，这个有些都想通过第三国啊，通过一些组织的营救啊，能够离开中国。这个离开中国肯定是一种比较消极的斗争方式哈、啊，包括我在内，就是说，在国内那一个大环境当中没法生存呐、啊，只好这个自我流放到海外来。这当然也是一件没有办法的事，比较悲哀的哈、啊，这样一种事情。但是呢，较之有些人就在国内坐牢还是好一些。所以说，陈建刚能够跑出来，而且呢，能够带领他的太太啊，带着妻子8岁和4岁的这两个孩子啊，一家人都出来，这个是一件还是令他自己感到欣慰的啊。你否则留一口在国内，他会变为这个中共集权统治的一个人质啊，遭到威胁啊。这样一家人都出来，那么也就了却了一份心思啊。不过这种漫长的流亡生活，这个刚刚开始哈、啊，这个将来的路就非常的漫长啊。虽然离开了中国之后感到安全自由啊，可以有讲话的权利，这个发表言论的自由啊，这个也可以呼吸这个民主法治社会自由的空气啊。但是有一点也是令人遗憾，就是什么呢？语言环境的是个问题哈、啊。另外还有一个这个文化背景啊，文化传统哈、啊，还有一个谋生的问题。因为你到了一个新的国家以后，你要自己来解决物质生活待遇哈、啊。如果说以前有一些积蓄还比较好哈、啊，如果没有积蓄，在海外这个重新打拼呐、啊，这个从零起步哈、啊、开始生存，也是面临着一个很大的压力呀、啊。这一点我都是有切身的体会哈、啊。不过像陈建刚这样的律师啊，好在可能在国内做生意的过程当中啊，建立律师事务所，代理很多案件呢、啊，估计个人收入方面基础还是不错啊。那至于说对于这个未成年的18岁的小孩来讲，那么到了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呀，按照当地的那些福利待遇哈、啊，应该讲就吃饭呀、啊、生长、上学都没有问题呀、啊。所以说今天看到网络的消息，陈建刚带领他的孩子还有太太一起来到中国，来离开中国哈、啊，这个奔往自由世界，这方面我感到很高兴、很欣慰啊。另一方面也感到，作为中国一个公民，他才是一个代理这个周永康案件的律师。并非周永康的直系亲属都遭到了这个迫害啊，遭到了打压。你可见国内这个法治环境恶劣到什么程度哈、啊？我记得以前曾经读过这个《封神演义》啊，其中有一段话很有意思，他讲到什么呢？君不正，将讨国外。当然了哈，在中国现在将讨海外啊，这个级别的比较难哈、啊。这个但是呢，其他一些这个律师、维权律师、异议人士出来的非常多啊，特别是那种上访的维权，这个一些维护自己权利啊，这样的申诉啊、申冤的这些访民呐、啊，流亡到海外的就大量的存在呀、啊。我们知道前不久在华盛顿啊，这个阻挡中共高官的这个车辆的啊，有很多访民呐、啊，这些人大部分来到海外都申请了这个难民啊，申请了政治庇护啊。我估计像这个这一次这个陈建刚这个情况很简单啊，要申请这个政治庇护，一路顺风。因为什么？他以前的关于他的报道非常多啊，
那么这个案件非常明显是一个政治案件，也就符合这个他所希望的国家哈，比如说美国和加拿大给他这个政治庇护这样的一个条件呢、啊。因为以前网上都有文字、有图片啊，而且还有这个证人。我看到网络消息，协助他流亡海外的是对华援助协会的创始人傅西秋。傅西秋是个比较活跃的这个民营人士，而且是一个律师，是一个牧师啊。这本身来讲，在这个东南亚呀，都有很多的人脉关系，所以说他带领他逃往海外，也具有一定的这样的条件，物质条件和交通方面的条件的。我们看到网络消息说是这个傅西秋特地从美国飞到了这个东南亚，协助陈建良一家人逃亡啊。那么今天看到自由亚洲电台有篇文章讲到什么呢？说他们这一家人呢、啊，这个从2015年就被中国限制出境啊，这个非常艰难啊，这奔波了4年呢、啊。那么这一次一家人逃亡算是成功了啊，历经千辛万苦啊，辗转了东南亚4-5个国家啊，跑来跑去的。那么这一次说是协助他们帮忙的人呢、啊，大概有40-50人，因为对于这样的这个流亡者啊，一般来讲，这个许多国家的一些这个良心人士啊，都是非常非常的帮忙啊，有的出钱，有的出力啊。那么这方面的故事都非常传奇，都有很多呀。那么这一次算是一个最新的例子，我认为呢，他唯一具有特点的就是什么？他是周永康律师的这个陈建刚的这些家人啊，也就是说为这个这些所谓的啊过去为中共这个尽孝的啊效力的一些高官，那么为他进行辩护也不行啊，这都列为成为所谓的国家机密了，从而说明什么？就是周永康这个案子肯定有很多不为人知的隐情啊，这些东西中共集权统治者生怕别人知道，自然而然就要阻止这些律师啊代理这些案件的、啊，更担心这些律师把这些内幕啊披露到海外。现在不太清楚啊，就是说陈建刚掌握多少有关这个周永康案件的这些具体情节啊，我估计他的儿媳妇、儿子能知道一些，是否都全部告诉给了这个陈建刚也很难说哈、啊。那么陈建刚出来以后会不会披露一些细节，这个还有待于这个期待哈、啊。那么这方面从新闻的角度来讲哈、啊，都是很感兴趣的。那么现在不太清楚究竟这个陈建刚在哪个国家，即将在哪个国家重新出现啊？我看到网络消息讲说是这个7月5日啊，这个陈建刚这个曾经发过一个这个视频呢、啊，讲到了北京当局啊对他的这个威胁啊进一步这个升级了、啊。那么即使跑到了海外，我相信啊，可能中共这种维稳的势力啊，这些所谓的一些这个希尔人啊，还有间谍、啊、都有可能也会延伸出来，继续对他进行威胁。这方面情况都非常非常的复杂呀。不过有一点是肯定的，假如说周永康在监狱里啊，知道了这个消息之后，一定感到这个五味杂陈呐、啊。作为一个中共最高的这样的这个政法委书记啊，政法王啊，现在也是被困在这个秦城监狱里哈、啊，过着监狱贵族的这个生活啊，但是没有了自由啊。我估计一日三餐肯定是还丰盛啊，而且疾病可以得到治疗。他的待遇肯定是要高过我们这些曾经做共产党大牢的异议人士啊，但是呢，他同样更严厉的就失去了自由。他肯定是非常羡慕这个陈建刚啊，你跑掉了那就是跑掉了，跑不掉他困在国内，跳不出共产党这个如来佛的手心呐、啊，的确是对人生是一场大的痛苦啊。所以说看到这些消息以后呢，就分外的期望中国能够政治体制改革、司法体制改革。要成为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也就是说自己的公民呢不仅仅是吃饱了饭啊，这个有了物质生活待遇，穿暖的衣服，住上了房子，更重要的什么呢？还有讲话的自由，而且讲话不处在一个恐惧的状态当中，也可以自由的这个来往于这个海外啊，这个能够自由的出境和入境啊。要争取这个权利啊，我估计可能中国还要走相当长的路哈、啊，说不定几年，也说不定十几年，很难讲。但是总有一天，我相信中国也会变成一个自由、民主、法治的国家呀。
这是我今天看到网上有关的这个周永康儿媳律师代理律师陈建刚一家人逃往海外的啊这个消息，这个一些想法，仅供这个广大的网友们参考啊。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明天见。